Na, aber toll. Oh ja.大法哦，是老的，老的上甘地图，这边一个人。想看猪猪啊 ？OK， 没问题啊，感谢老板的300个护币呀、啊，谢谢老板。哎，别这样嘛，到地形了搏一下嘛。哎呦，我真是服啦，哥们儿，你这样子玩游戏的吧？ 七星大法，卡斯也直接拉走啊！哎，看来得防人嘛。白方有人吗？有的 ，OK， 好的。 哎，这个划痕应该有个人在后边啊，但是这里凤敏出来了，直接追他吧。感谢奥比岛岛主送出300个护币，巧咪咪来把。哎呦，谢谢岛主的300护币啊！感谢老板的300护币，巧咪咪吗？没问题啊，巧咪咪啊，来吧，军团。这个人的。 这个人的，这个人的，划痕怎么一刀就消失了啊？啊，你他妈什么技能啊？有脏东西。 好的，感谢 Zero 老板的1000个护币啊，谢谢 Zero 老板，Hello 啊，有脏东西啊！他咬跟还有一个应该是刺刀没划痕的木村的那个技能。哎呀，感觉要针对你来打，没办法呀，这边掉节奏了，那个电击夸夸两台，这里要用右键跟他翻窗户。OK， 减速了，有没有钢筋？我操，这个距离只能左键啊！ 哦，这里有个暗影布的，我说怎么没有划痕的？打击有吗？节奏不好了，哎呦呦呦呦！我操，这个电击修理速度！ 哇，烂的一这个节奏，要打三连，打针对，打怪猎啊，没时间啊，最近有点忙哎。 还要防他一手打击啊！包里都这这这这。
手里的包都消失了啊！我靠，这些人修机都还挺隐蔽的。能抢上吗？哎呦！好了，可以回去挂人了。差点摸起来了，摸起来就坏事了啊！什么玩意儿啊？又消失了，真难找。大反电机要掉节奏了。哎呦，妈妈要被拉扯了，最后一台。那边不会已经拉到小白房了吧？我靠！这分明上钩过了。直接爆了！Disappoint me. Is that the best you've got? 可能有个字体啊。有打击吗？那我就怪人妹了。这边图腾没时间踩啊，先把小人妹挂上，他在使劲的往这个方向爬。右边站着他，让他天灾了。天灾没补。微信点了可以打，但是现在老板好几个都点了，就是要等一下，稍微排一下队。哎，没给他扔出去，刚才。以这把的节奏来说，到底把哪个技能换了会相对来说好一点呢？被人类修的这么快，好像跟哪个技能都没有什么太大的这个关系啊。瓦解一字天灾，心惊肉跳，换哪个好像跟这把人类修得快根本没什么太大的影响啊。左皮捞换什么呢？
那样的话，玩走地，玩走地很难受啊，会被人类很拉扯啊，会被人类拉扯。这什么东西啊？哦呦，这个黄点点啊！他的头顶怎么有个黄点啊？我去，这是什么？好帅呀！我明明撞到了那个石头上面，但是把它给吸过来了。这黑妹没往白房走。There's no point in hiding. 他没有那个技能，他是暗影步。艾达有打击的，算了时间的，我还插了表的啊，不然这个打击吃了就完了。插了表弄他的，最后这个手电筒摸他摸晚了一点，早点给他摸起来的话，这把人类可能就修开了。什么露营，傻逼，妈的，都2024年了，还就把露营，我都到他家去露营了。那些人玩游戏都不知道拿什么玩的啊。哎呦，可能有点极限啊，这刀。大房就不去了，太远了。这边是长边哦，那边是短边哦。哎呀，这里有个手电角度啊。杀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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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，他怎么跳进来了？
这白帆有点长啊。啊，你发窗怎么没声音的呀？这不，哎呀，这刀都没打中，莫名其妙啊，这刀都没中，有百折是吧？哎，这刀没中，有点不应该啊！主要还是那个白帆太长了一点，感觉。这样子节奏不是很好啊，因为是个走地，他们拉扯起来的话，有点不好追。等一下，哎呦，我的妈呀！差点打钢筋上了，到这边看一下。你就给我修开了。哎呦！被发现了，哦，不止一个人。啊！妈手机嘛！我操！有点无语啊，这刀，这怎么打到他的钢筋上的呀？这有点不能接受啊，这刀。还有人，嗯，哥，这刀打钢筋上，我是真的有点没看懂啊。好了，他要绕进来修了，这样给他压位置，不让他进白帆的话，还能追一下啊。
还是被拉扯开了这台机。杀你吗？继续扎。是的啊，人类浑然不觉。比如军团带了玩物，要是触发玩物的人，军团开右键扎别人是侦测不到，就是有玩物效果的人类的。浑然不觉是不能被侦测到的。黄苹果没有了啊，红苹果还是有的。白房之前那个跳窗的没有技术精明啊。雷贝卡百折是确实有的，那第二刀没打中有点极限了，他没百折感觉他那波肯定死了。哇，那边好多电击啊。这边吐一下就走了。这白配可以增加食欲时间很久的，他们这边半局电击吐了之后应该一时半会儿过不来修了。那边这么多机子，反正在这个半局这个图，现在这个图的电击刷的太迷了。从外往里推吧，等一下有爆发，但是我感觉推慢一点的话可能要丢电击啊。这把直接走快一点，不管人类位置了，这边两个人先吐一下，板子再吐一下，抬腿啊！你就不怕一刀杀？两段加速啊！再给你一下，把黑妹抽了。OK， 等下去找小黑妹啊，把机子爆发都踢上，人类。不过小黑妹可能在白房那个半区啊，这怎么有人还不走啊？你得等我。这木板，哎，感觉不用踢啊，这位置啊。
这角落有一个的。嗯哼，嗯哼。咱也不贪心儿。如果是手办区的话，这把这个节奏已经赢麻了，人类已经记了。我操！因为小黑妹修的是另一个半区的电机，阿伟还没有修一。这个机子现在这板子一下就很难修了，门板还没踢呢。这把这个电机刷的这个形式，完全另一个半区都没必要去啊。就把这边机子该吐的吐掉，那边的机子直接放掉，不要了。没办法，这图刷的有点那个了。大伟只能修那个半区的电机啊，其他人来修这边的机子。走这五连机，他们可能这五连机一台都修不开啊，因为有爆发。加上这位置，那个位置很难受啊。那位置他可能都进不去啊。进去了也得一换一，这位置。把他砍一下，等。那打路人局这样打太功利了，其实不是很想这样打的。可是这边也没有天灾让我去挂，没机会让我去控。这里黑妹跟阿伟总有一个是要挂那个啥的，要过来修机的。等一下，他往这边带，我把阿伟的机子一吐，阿伟就被迫就啥也干不了了吧？哎，这个蓄力刀居然不够啊！啊！我还以为我眼花了呢。好了，那边亮完了，这边五台机他们亮不了了，这里救不了，还要倒在沟下，很尴尬了，这就很尴尬了。阿伟也来了，你看游戏结束了，来这个花露水也没有用的，等五秒钟他手一放上去就没了。这个使徒这样刷人类很难打的，这板子不能交的。板子交了，他接下来修机救人，往那个角落一挂，他啥也干不了。他板子不交，然后找个机会过来打个团，把这边的人救出来，然后再慢慢的往里推进，这才是这些人类这一波的最优解啊！那边水也喝了。这对他们来说就是妥妥的压力局啊。好，又挂在这里出不去了。我天灾都废了，这吧都不需要啊，这个天灾够摆设。这证明不需要天灾钩，只要把这个位置选好一点也是能玩的啊，也是能控机的，就看这个图怎么刷了。好了，这个半区一旦喝水就接下来更难玩了。这半区一旦喝水就炸了呀，喝完水又往外跑了。这个洪水这些人可能都不敢进来。我操，这都没吐掉吗？
哇，好极限的救啊！没有碰到他。耶！好了，彻底可以开始挂天灾了。那半区的喝完了是吧？好像是的。你们看现在全是不臭的，要不臭的，然后我等下机子一吐，这机子一吐，你是修还是不修呢？他一修又臭了。臭了又想喝水了。小黑妹在这里。喝水只有一次和无数次了，现在大家伙都不用修了。这机子吐完了，最起码有100多秒，白配，加上被动有50秒是吧？白配加了40-50秒钟，最起码有100秒左右的时间，他们是啥也干不了的，除非他们就硬修。然后爆发踢一轮就结束，这怎么飞了回飞了只乌鸦？耶，他抬腿了吗？这小子抬腿了。我说我怎么瘟疫都来一刀杀了，抬腿了。喜欢抬，这什么时候抬的？耶，这个划痕是怎么意思呢？应该是拐角的时候在那里抬的。直接转点了，带一个点的博弈，哪怕你套路再多，现在人家一个转点没逮住转点，太亏了。有个钢尖，哎，刚好爆点了。那喝红水吧。进柜了吗？瘟疫，这主要，哎呦，还有老人头啊！主要是瘟疫啊，瘟疫碰到这个图的电击刷法，他们人类不好修了。哎，这都吐不到。